要想有个好的身体呀、啊，啊，必须得加强锻炼。是啊，我看你身体就不错，练的啊。每天早晨起床之前，先做广播操。起床之前啊，哪儿做啊？床上。床一二三、啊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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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做操到外边去，来不及了。哦，好睡早觉。谁好睡早觉？外头冷啊，冷也得上外边坐去。一样，什么一样啊？啊，屋里的空气不新鲜。你甭管屋里外头，好赖我倒做了。还有那么一种人，他不爱做操啊，别人一想他往厕所跑。你怎么当跟那种人学啊？啊，谁跟他学了？我是说那种不爱运动的人。哦，你爱运动？当然是了，每天都在练嘛。你喜欢练什么？跑，懂吗？嗯。长跑，嗯，短跑，哦，不跑，不跑，哦，不是跑步，哦，推铅球，啊，扔铁饼，嗯，掷标枪，跳高，跳远，跳河，跳河，干嘛？自杀呀？谁自杀呀？啊，那是跳河干什么？这是一项运动，运动你没这项啊？游泳不跳河啊？那是跳水啊，是啊，跳水。你还喜欢练什么？击剑，击拳，嗯，激烈，这个，啊，这不算激烈，嗯，还有比这更激烈的呢。什么？打篮球，打篮球啊，那里头有摔跟头、翻跟头，嗯，冲锋、卧倒、拳打脚踢、鼻青脸肿、负伤挂。行了，嗯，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一点也不乱呢。啊，这是说明打篮球必须得有全身武艺。哦。这么说你们有球队了？有啊，你们球队就是全身武艺，要怎么称得起是常胜将军，百战百胜。嗯，你们球队叫什么名字？我们球队 啊，中华全国体育总会。哦，旁边业余篮球队。业余的呀？业余怎么了？打得棒啊。啊，你们常出去打？打得凶人。嗯，你们都跟哪些队打过？你说吧。全国有名的八一打过，八一球队，八一小学，打小孩啊？什么打小孩啊？小孩禁得住吗？一打就哭。八一小学教职员连队。哦，也叫老头队。那对啊，不打小孩打老头了。老头怎么了？嗯，那老头也棒着呢，一个主棍都没有。废话，主棍还能打球啊？那里头好几位体育教员呢。嗯，那也打不过你们年轻小伙子。谁说的？前半场我们输了啊。那老头真棒，投球准，速度快，压得稳，带得帅。嗯，你们也不错嘛。是我们就是有几个人他怕事。怕事？人家绣球他不敢管人家。怎么不管呢？怕犯规啊，怕打架，怕伤感情，怕这个怕那个，全怕，那就甭打了。你要知道打球就得狠呢。狠？稳准狠嘛。嗯，这是打球的原则，遇事要稳，绣球要准，打人要狠。打人犯规？怕犯规啊？嗯，说吧。说了有什么关系呢？这没关系啊，有损我队的荣誉，有碍我队的声望。嗯，这要是参加全国比赛，这锦标不归人家了。你们还想参加全国比赛啊？我说得回是友谊赛啊。哦，这上半场你们输了多少？输两分呢。两分不多吗？多少比多少？21-1。你想输这么些？那是两分啊。啊，怎么了？他们21啊，我们1，把俩一全取消，不就剩两分了？没那么算的。啊，那是20分啊。是啊，这么说好听。什么好听啊？啊，二十分。您怎么输那么多？这跟我没关系啊。什么？前半场我没上。哦，前半场你没上。哎，所以才输了嘛。你怎么不上呢？你外行不是？听戏还听大咒呢。啊，好角在后头。哦，对了，我打这么棒的球，不管什么场合都上，哪儿找好去？经过找好了，20分输了。20分有什么呀？越多越好。我一上去啪啪啪全捞回来。有这把握？把那怕事的全换下去。嗯，
你再看看我们换上这班人马啊，个儿个儿雄赳赳气昂昂，百般勇气，视死如归。我说你们这玩命来了，要不怎么称得起是五虎上将？五虎上将，哎，关张赵马黄，不、哦，车头愣炮筒，什么呀？啊，五个人的外号哦，外号，嗯、车车铁甲车啊、嗯，脑袋上有功夫，不、哦，谁敢看着他，他就敢撞谁。好啊，这头呢？火车头也是脑袋上有功夫，哦、胳膊肘上有功夫啊。哦，拱然呐、哎，台湾瞧不见才拱，这像话吗？愣愣我、嗯，你他们管我叫二愣子。哦，愣头愣脑，胡打蛮干。哎，这炮炮小钢炮啊，哪有功夫？拳头硬。嗯，打你一下子让你疼半天。好，这桶呢？总统啊，总统。哎，我告诉你，就这名字好啊。对方一带球，他总得捅你一下。拱然呐。不怎么样，他们还倒都差劲啊，那就我还不错哦。他们一人会一样，嗯，我你说撞，你说拱，你说捅，谁行？你更不怎么样啊，这是犯规的行为，知道吧？犯规怎么了？五次犯规才罚下去呢，罚下去就不能上了。谁说的？照样上啊，人家不让上，你得找窍门啊啊，换个背心再上去，球场认号不认人。这什么思想？这个你甭管什么思想，只要赢球就得。哦，合着敬畏赢球了。那怎么着？下半场怎么样呢？下半场一开始双方换篮啊，我们往这边秀，他们往那边秀啊，我们是各显各的本事，各露各的能耐。哦，他们可以加劲，他们是连传带秀带上篮，你们呢？我们是又拱又撞又捅啊，又来了。一会儿球场上就紧张起来了，就见对方队员有趴下的，有倒下的，有捂着肚子，有起来的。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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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们这么犯规，裁判不管啊？谁说不管了？不到十分钟吹我三次犯规了，得还有两次就得罚下去。没关系，转入秘密行动，我让他看不出来。那也不一定。这时候对方往那秀球啊，没秀进去，我跳起来就摘。对方大个子过来跟我抢球啊，他胳膊长了，哦，一伸手把球也捂住了。这时候裁判员嘟。争球，哦，争球，争球，懂不懂？就是裁判员把球往起一扔，我跟大个子我们俩跳，谁抢着归谁。这我知道，那大个子上算了。是啊，我心想我不没你个儿高吗？你跳我不跳，你让着他，我摔他，摔他。哎，等他跳起来，我一低头给他来个大趴虎。这是什么行为？这个，甭管什么行为。裁判员把球拿起来往高处一扔啊，我低头就听扑哧，哎呦，他来个大趴虎，我来个嘴啃泥。你怎么趴下了？他砸我身上了。对，谁让你出这坏主意了？起来之后我胯骨也酸了，腿也瘸了。那就换人吧。我接着打。还打呢？失败是成功之母嘛。哦，这次不行，下次再来。还来？没过两分钟又一个争球。嗯，还是我跟那大个子。我心想啊，我还不跳啊，低头这回我先哎呦一声。哎，干嘛？就为让裁判员听听说的犯规。什么？裁判员把球往起一举，我低头憋足了劲，哎呦，怎么了？他砸我。谁砸你啊？裁判员说，谁砸你了？我这球还没扔呢。喂，得和哎呦早了，这招使不上了吧？虽然没使上，他们可泄了劲了啊！我们是越打越凶，嗯，他们是越打越怕。趁这机会，我们大举反攻。哦，不一会儿功夫，全场记录可就平了啊，50-50啊，打平了啊！你想，还有最后三分钟了，那更得加劲了。嗯，要在最后进一个球，那就算赢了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对方大个子往上带球啊！我是迎面赶上，他一看是我了，没敢上篮，都让你摔怕了。哎呦，他跑到中线一停，我拿胳膊肘一拱，啪打球，这叫犯规啊！裁判看不见，怎么大个挡着我呢？嘿，当时我心想，这个机会实在难得，跳起来就有啊！啊，当时我跳起来翻身来了个蛙式砸眼，嗯，就听啪一声，球进去了，哦，真准呐！哎呦，外头都不鼓掌了，只喊好啊！啊，好啊，这球进的好啊！就听外头一声锣响，咚，全场结束了。嗯，我一看比赛结果，52-50，你们赢两分，输两分。刚才你不是跳进一球去吗？哪儿啊，我一忙搁人家篮里了。哦，送礼了。